四月四日，列宁回到彼得格勒的第二天，就开始坚决地反对真理报在关于战争与和平问题上的立场。他写道，不给临时政府任何支持，指出他的任何诺言，特别是关于放弃兼并的诺言，完全是谎话。要进行揭露，而不要不可容忍的传播幻想。要求这个资本家政府不再成为帝国主义政府。妥协派三月十四日发出的受到真理报极端围攻的告全世界人民书，列宁称之为怨声载道的东西，乌七八糟的东西，这更是自然的事了。一方面号召其他国家的人民同本国的银行家决裂，另一方面自己却同本国的银行家建立联合政府，这是极端的虚伪。列宁在一篇行动纲领草案中写道，所有宗派分子都赌咒发誓，说他们是马克思主义者，是国际主义者，说他们赞成和平，赞成向各方面逼迫政府，赞成坚决要求本国政府表达人民的和平意志。